欢迎加入斜杠人生，我是夏怡。我是18。等一下，还有一个人，还有一个人。我是大只。大只，跟我们今天三个人到合体，而且呢，你知道今天斜杠人生很特别，是我们出外景来到哪里？桃园球场要看谁呢？看，我不喜欢。男生不喜欢听到这个中文名字。哎呀，他真是。对，就是中文叫表弟啦，而且男生都不想要听到表弟的表弟。NBA 球星一定要来看的是 Cousins， 而且你知道吗 ？Cousins 也算是 NBA 时尚穿搭代表，斜杠人生怎么可以错过呢？那是不是马上就要请18，然后跟着嘉怡，还有我们的大志的脚步，跟着大家一起来到桃园球场来看一下，除了 Cousins 以外，到底两队的球员今天的穿搭如何？耶 ，Let's go！ 跟大家执行 Cousins 十足。Kobe 百丽小龙这双鞋我自己也有喜欢，也有穿。然后他一开始原版 Original 是黄的李小龙，然后这次在做 Retro 的时候多了这个颜色，然后真的穿起来真的是不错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想跟 Cousins 一样球技，穿这样就对了。这双鞋目前 Resale 的价钱大概是小尺寸20000多，大尺寸30000多。如果说你是超大脚，40000多以上都有可能，因为你也知道现在 Nike 做鞋的曲线是 M 字型的，对不起，是丘陵型的，两边尺寸做的特别少。所以如果你是大尺寸的话，像我一样大脚，你买这双鞋可能要花个3-4万，但是小脚就有福利了，2-3万就有机会，真的好穿。Kobe 5 Kobe 6，赞。那我们看看场上谁的鞋最特别。Kobe 6，耶嘿！阿哥，耶！少杰，爸爸，为什么你会选 Kobe 6？这个吗？对啊，因为从大学就很喜欢穿 Kobe 鞋子啊。对啊，然后就是对他情有独钟。你就是我心中的 Kobe 啦。真的吗？今天分一下，分一下吗？对，必须要。啊，而且这双你知道哪里来的吗？哪里来的？抽中的。是呀。对。球鞋最便宜，除了 Nike 送，就是自己抽。对对对，只要有努力，在球场累积下来，运气就是你的。对，最好的代表，少杰，好队友。我们在云豹这边抓到七位，七位什么没有？中华队射手，他今天穿的双鞋，亚瑟士。现在好像要缺货了吧？快要缺货了。好像我不知道，我看人家的 PO 的，我也不清楚。被你穿到缺货，先喷起来，喷起来，喷起来，射手。快很准，高炮啦！你看187的190多，透懂。好啦，今天就看你好表现。我们找到喇叭，喇叭。今天穿多鞋？今天 ，LeBron 十一。哇，这双也是很 OK 的。为什么会选这双？因为本身其实一开始对喇叭鞋子没什么兴趣，因为它前几代都是属于比较厚重，然后又比较硬一点的。那、啊、可是他到了20代之后，其实他做了蛮大的改良，那就是把它改成像 Kobe 的感觉，现在 Kobe 会用的那种 Runner， 然后是比较正常的一个系统下释放小孩、啊。对，然后从20代开始之后，就觉得他、比较偏向已经帅后卫型，就是 Kobe 这样，所以在20代穿的，然后评价也不错，然后到21代当然就是也要继续。他、穿有没有？如果我们一般人穿有没有像你一样这样子投进几颗喇叭一点？我觉得那个球鞋好归好啦，因为在年纪大就是装备组而已。对。谢谢了吧，感谢。好，今天很开心可以跟着斜杠人生的节奏一起来到了外景，现场看的感觉跟红内展的感觉还是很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我是觉得以后如果你喜欢我们在球场看球员穿什么的话，欢迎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我们今天看看今天场边到底有没有 Cousins 的球迷。哎，为什么你有两件？你今天是特别来？我是他的球迷啊。你是他的球迷？很球吗？你是来要签名的吗？没有，签名有，签名我有了。签名？怎么太快了吧？我有了。真的是？你是他铁粉吗？是啊。那这件可以给我吗？嗯。确定嘞。Cousins 的签名想要吗？留言让我知道。Woohoo!